2年，客户一反映就是轮胎胎噪大，我们只能给客户去检查轮胎，发现轮胎上面有如高低不平的墨水，我们的日子就是正常的，只能是进行前后对焦轮胎或者是更换轮胎才能解决问题。随着最近几年我们对4轮定位的学习有了重新的认知，其实高低不平的墨水它就是问题。其实现在很多车辆轮胎都有做狗壳状的墨水，多数出现在轮胎的内侧，大家用手抹下都能抹出来。轮胎产生狗壳状的墨水，我们现在用科学的4轮定位进行调整，从根本上面就能解决这台车的问题。